我们看这一题，这里他说哈，先将质量4m 的金属板哈，置于这个光滑水平面上，再将小 m 放上去。啊，小 m 跟4m 的话哈，它们之间有静摩擦系数是0.8。好，那么他问说哈，如果力量呢慢慢加大，那么他问说哈。而始终没有相对运动的，那么这个 F 哈至多多少？你超过那个 F 的话，它们之间就会有相对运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哈，你用 F 拉它的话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加速度是多少。F 了哈，它们之间没有相对移动的时候，那么呢一起跑嘛 ，F 呢这个等于多少呢？小 m 加上4m a 了。也就满足哈 5ma。好，那我现在哈再把对象定在小 m 上面，这小 m 受几个力？受了大 M， 啊减掉呢它给它的摩擦力，静摩擦力往这边，小 F， 好，啊这个等于多少呢？等于小 ma 啊，小 ma， 啊所以我就晓得哈，小 F 呢等于多少哈？大 F 减掉小 ma。大约是 5ma 啦，所以这个就等于多少呢？ 4ma 啦，哦 4ma， 哦，或者事实上你也可以把对象定在这里，对象定在这里的话，它给它的摩擦力哈是小 F 嘛，也就小 F 的话哈是等于多少呢？ ma 哦 4ma， 哦 ma 啦，好，那这样的话，这样的话就更快一点，而这小 F 呢，它是大于小于等于呢最大静摩擦力。啊，最大静摩擦是 μs， 它乘以 mg， 这样子。好，那 a 我就可以算出来了。a 它有个限制 ，a 哈它小于等于多少呢？四分之 μsg 啊。那 μs 多少？ 0.8， 这个是4/5，约掉，所以是1/5，1/5g 啊。也就是说哈，这个加速度不能超过这个。你加速度超过这个的话，它们之间就会有相对移动，也就是说哈，这个要小于等于多少呢？ 5m 哈，啊乘以1/5g 啊，也就是说你的外力 m 哈不能超过 mg， 哦就大 F 哈小于等于 mg 啊，所以这一题哈答案应该要选 A， 哦选 mg 啊。